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安竹的频道，我是安竹。今天要跟大家聊的话题其实不只是特斯拉，更是跟大家聊聊整个电动车市场是否已经开始进入疲缓的状态了。不过其实我们早就知道，特斯拉除了电动车以外，还有许多其他相关产业正在发展当中。而在最近我们也开始看到了成果，包含了最新消息，英国石油准备要进军美国的充电市场，而他们更是向特斯拉下定了高达$1亿的充电器。除此之外，还跟他聊一聊关于特斯拉的定价策略，因为他们非常反常的在中国以及美国市场稍稍提高了 Model Y 的售价。以上这些消息都会在今天的影片内容跟大家一起分享。一如以往，如果你总是透过频道来了解电动车，尤其特斯拉相关消息的朋友，希望你在影片开始前可以在下面帮我按一个赞，给我一些鼓励。各位，一个简单小动作对我以及我的频道代表的意义却是非常重大。另外，还没按下追踪的朋友也可以考虑按下中键，日后就不会错过更多你可能感兴趣的话题。接下来我们就先从全球电动车市场是否开始进入疲软期开始聊起吧。相信大家应该有注意到，今天特斯拉的股价表现是非常的不理想，在美股整体是大涨的情况下，特斯拉则是在下跌 5% 左右挣扎着，这个跌幅呢算是非常之大。如果不是有人拼命在到货的话，最有可能影响它的就是来自 Panasonic 这个消息。 Panasonic 刚刚宣布，由于全球电动车需求放缓的关系，对于电池部门全年的获利预期将会大砍 15%， 并且要削减部分的汽车电池产能。由于电池是制造电动车最重要的原料之一，所以当供应商放出这样的消息，当然会造成所有电动车相关产业的一片恐慌。而 Panasonic 长期以来身为特斯拉最重要的电池供应伙伴，所以这样的消息出来后啊，对特斯拉的股价当然会有造成连带的影响。不过这边要跟大家澄清， Panasonic 虽然有计划要电池减产，但是这个只有针对日本产的部分。关于北美电池的需求相对稳定，尤其美国现在还有一个通膨削减法案，许多人购买电动车还可以获得一个联邦的退税补助，所以我个人感觉 Panasonic 这个消息其实对特斯拉的影响并不是这么的巨大。但重点是呢，不只是 Panasonic，其他电池大厂像是 LG 上周也提出了类似的警告，关于电动车市场在未来的一年，它的收入或者成长可能会开始放缓。最早就是我们上次影片聊过的高利息的问题，以及全球经济的不确定性在明显增加中，这些不安定因素肯定会影响到整个电动车销售。因为不管怎么说，目前电动车卖的就是比同级的汽油车要再稍贵了一点，这时候再加上高利率这些隐形开销，确实会让许多人对于电动车开始有点却步。所以当 Panasonic 今天放出这样的消息，不只是它的股价今天下跌了 2% 左右之外，连带的特斯拉的股价也是大暴跌当中。但为什么 Panasonic 明明有说进行减产的只有日本，而整个北美市场看起来依旧是稳定的，而特斯拉受到的影响依旧如此巨大呢？最主要就是接下来全球电动车销售将放缓，看起来是势不可免了。而特斯拉身上背负的包袱又比别人更沉重一些，最主要就是因为它的股价。股价这种东西说来也很奇妙，很多时候都在表现大家对这间公司未来的看法。当市场一致认为这间公司未来还有许多发展潜能的时候，即便现在的财报表现不佳，它的股价依旧是可以水涨船高的。但相对的，当市场开始认为这间公司未来的表现可能会不符合预期的话，这个时候股价就可能会先行反应了。对于特斯拉之前的股价，市场一直认为它必须要达到每年 50% 以上的成长率，才有办法支撑这样的数字。而同时，这也是马斯克之前对于特斯拉的成长所设下的目标。不过，这一切在这个月18号第三季的财报时，马斯克改口说，一间公司要永远保持 50% 的复合成长率是不可能的，否则就会超过已知的宇宙质量。这句话说来确实是句大实话，没有错，因为没有一间公司有办法长期维持这么高的年成长率。但问题是，市场可能没有预期到特斯拉这么快就面临到成长率可能要下修的挑战了。所以当 Panasonic 今天丢出这个消息后，几乎可以确认未来电动车市场将会面临到一波疲软化的问题。当然这个问题并非针对特斯拉，而是整个市场。但是对于一位家长总是要求，而且他也总是考95分以上的学生，今天他回家跟家长说这次的考试可能只有70分，虽然还是赢过班上大部分的其他同学，但是作为非常在意分数的家长，说不失望几乎是不可能的。所以目前的高利息以及整体的经济情况，确实是特斯拉所面临到的一个大难题。
但相对的，如果你认为特斯拉在经过这波乱流后可以回到年 50% 的成长率以上的话，那这个时候或许是一个不错的进场时机。但我要再度强调，每个人判断的方式都不太一样，坦白说我也不知道特斯拉有没有办法回到年 50% 以上的成长率，甚至我们连美国的高利息会维持多久都没有人敢下定论，这也是为什么我说啊，股价是没办法猜测的。但不管怎么说，如果你觉得现在是个入场好时机，不管是针对特斯拉或者其他美股的话，尤其各位有美国沙马的新手朋友们，目前富途有一个还不错的开户礼，千万不要错过了。各位只需要透过我的连结开户入金$1,000，并且维持60天以上，就可以抽15股的免费股票。这些免费股票最高价值每股可高达$2,000哦，就看各位的手气如何啦。但可以确定的是，以$1,000来说，这绝对是一个很不错的投资报酬率。各位如果想要开始学习投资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而特斯拉在它的主力市场，也就是电动车，现在看起来开始有一些小挑战，但是它其他的产业呢，包含了超级充电的部分。我总是在讲，未来世界往电动车化的趋势已经形成，未来呢，只会有越来越多的电动车取代传统的燃油车。来自这几天最新的消息，连英国石油 BP 都决定要转向投入电动车的充电产业了。知名的英国石油 BP， 他们有一项针对美国充电站到2030年高达$10亿的投资计划，在前几天敲板定案，将会率先向特斯拉下定高达$1亿的超充充电器，而这也是特斯拉首度在其他的独立网络上部署他们的充电器。相信不管是消费者或投资人看到这个消息都会非常开心，因为我相信特斯拉目前可以大赢过其他车厂，超充的便利性绝对是主要的原因之一。像我在刚过的这个周末去 San Diego 度了一个小假，看看许久不见的海狮们。在这来回300多公里的路程，路上有许多的超充站可以供我们选择。那因为美国的万圣节快要来到了，所以我们选择了一个商场去进行超充。除了可以上个厕所买些零食之外，还可以看看万圣节才有的一些装饰。就这样短短的十几分钟的时间，我们一点也没有觉得浪费任何时间，马上就接着可以上路了。所以快速充电的便利性绝对是我在选择电动车时一个重要指标，而这个部分呢，我觉得特斯拉是做的比其他公司都还要更好。但我想大家肯定知道，未来会有越来越多车厂也开始采用特斯拉的 NACS 充电规格，所以现在连英国石油都要开始部署超充站，这对车主来说绝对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而且不仅仅如此啊，连竞争对手福特也刚刚宣布，将要在新增3000个特斯拉的超充座到他们的充电网络当中。福特在今年5月是第一间宣布未来将会开始采用特斯拉 NACS 充电规格的车厂。在这个消息公布之前，全美大约有12000座的特斯拉超充座也可以供福特电动车使用。那我想福特肯定也感受到特斯拉的超充座所带来的好处，所以新增3000个，到了明年春天将会来到15000个左右。不过这些传统车厂不但像特斯拉一样要面对来自高利息环境的压力之外，在我之前跟他聊到美国汽车工人联合会简称 UAW 的大罢工行动，到今天总算有了个最新消息渴望结束。由于这项罢工活动已经长达6个礼拜之久，以通用汽车为例啊，它一个礼拜就因此而损失约$4亿，所以最终劳工方是获得了大胜利。以福特为例，未来4年半内将会陆续帮他的员工加薪到25%哦，这个金额是非常的高。另外资方也同意将会投资$80亿来研发新的动力混合车，确保工作的需求。此外工会成员还可以获得一个$5,000的签约奖金，甚至工人们都还有一个$1,500的购车折价券。整体来看，这次的罢工行动劳方可以说是大获全胜啊。这时候特斯拉的投资人应该庆幸啊，还好特斯拉并没有工会的存在，要不然他今天的股价可能会跌得更惨。但话又说回来了，工人争取自己的权益也算是天经地义，尤其在欧美国家这种情况其实是屡见不鲜，只不过站在公司以及投资人的角度可能看法却又完全不同。那我想这也是为什么马斯克这么坚持啊，不让特斯拉组工会的原因。除此之外，马斯克过去坚持的还有一件事，就是削价抢市的策略，但是在这几天呢，看起来好像有一点改变了。在前几天，特斯拉无预警的调高 Model Y 性能版于中国的售价1.4万人民币，约台币6万块左右。同时，在美国卖的最好的 Model Y 长城版也微微调涨了$500，换算车价，这是大约只有1%左右的涨幅而已。这波涨价的消息确实是出乎大家的意料，但我感觉特斯拉想要利用涨价传达给市场的消息，它的意义是大过于透过涨价来赚钱哦。
因为以美国来说，这个涨价幅度真的可以算是微乎其微，我不觉得会因为500块而影响到太多人的购买意愿。再者，我也没看到需求明显上升的情况，至少我在的加州，我们如果现在要下订的话，都是随时有现货车可以去提订的。所以我想特斯拉是想打破这种接连降价的节奏，释出一个讯号说，如果你现在不买，未来有可能会更贵，看看是否能够增加买气。当然，这样的方式能不能够奏效，我们等接近12月就能知道。因为我预期，如果特斯拉离年交车180万辆的目标还有一段距离的话，到了12月应该会有许多的促销方案将会纷纷出笼。要不然在上季财报获利 miss 掉的情况下，股价就已经跌成这样。如果连年交车预估量都没达成的话，明年1月特斯拉的股价那可就危险了。所以我相信他们会倾尽全力，再怎么样都会达到这180万的交车目标。而某个程度来说，电动车市场现在开始进行销价竞争，除了大环境影响之外，特斯拉更是带起这场价格战的起头，这应该没什么好争论的吧。像这几天现代汽车也宣布，他们2024年新版的 IONIQ 6 将会售价比现在还要便宜4000块美金，从3万9000块美金开始起跳。当然，这样的售价最直接挑战的就是特斯拉的 Model 3，两者之间的价差已经是越来越小。我在之前没跟他聊过，全美电动车市场依旧是在上升当中，但是特斯拉所占的份额呢，却是逐步的在下滑着。最主要就是像现代汽车以及其他的传统汽车公司，他们的电动车销量已经开始慢慢拉升起来了。而在其他车厂也开始加入特斯拉的价格战之后呢，特斯拉本身啊要继续涨价的空间相对也就被压缩了。所以我判断未来这个价格战还会持续好一阵子，尤其美国的利率如果持续维持在高点的话呢，这个车厂他们撑的就会越辛苦。所以我们看到特斯拉除了降价之外，也不断的在改变一些行销手法，包括在他们的旗舰车款 Model SX 上面新推出的一款低调夜幕银的颜色，希望可以带给大家一种耳目一新的感觉。而且目前 Model SX 选择颜色是不需要另外加价的，所以我想会有不少人会尝试这一款特斯拉从未使用过的颜色。总而言之，在目前高利息的环境下走向平价化，我想是一个正确的选择。只是平价化的结果，未来遇到中国车厂挑战的机会也就越来越大。另外，到底特斯拉什么时候才可以利用软体来大赚钱呢？这也是我们值得观察的一部分。因为我之前聊过，当车价越来越便宜的时候，购买 Full Driving 的花费看起来的比重就会越来越高。虽然一样是12000块美金，对于购买 Model S 的人来说，只是在多加约15%的钱而已，但对于购买 Model 3标准版的人而言，就是得要多花超过30%甚至35%以上的开销。这个在意愿上当然就会减少许多，所以我是很希望能够很快看到特斯拉的 Full Driving 有什么实质上的进展，增加大家购买的意愿。这也是特斯拉能够透过软体赚钱最直接也最快的方式。不知道各位你怎么看特斯拉这一波涨价的操作呢？欢迎大家可以在影片下面留下你的看法。今天的影片就先分享到这边，希望对你有点帮助。离开前记得在下面帮我一个赞，给我一点鼓励。还没 follow 的朋友们也记得按下右键，并且打开小铃铛。我们在下次影片跟大家聊更多有趣的话题，感谢你的欣赏，我们下次见，大家拜拜。